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个重点词汇，就是做名词表示惊慌，注意突然的惊慌。刚才非常平静，出现个害怕的事，突然间一片恐慌。用这个词，我们大声再读一下：panic，panic，突然间的惊慌。这个口型也比较大，而且声音短促，刚好能体会的这个感觉。突然间一阵这个恐慌，再来一遍：panic。好，那么这个词呢，我们要看一看该怎么来搭配。它常见搭配呢有两个，在本文中一会儿就会出现。第一个叫陷入恐慌，是个动词短语，叫 get into a panic，就突然进到恐慌状态里边来了。我们读一下 get into a panic，get into a panic。第二个，我们做状语叫恐慌地、惊慌失措地，注意连读 in a panic，in a panic，惊慌失措地、恐慌地。我们看一个简单例子。He fled in a panic. 他惊慌失措地逃跑了。大家还记不记得这个 fled 动词原形是 flee, flee。我们在第十三课这个是我别害怕那个时候讲过。那惊慌失措地逃跑了。He fled 一般过的是不规则动词啊 flee 或者 fled in a panic 惊慌失措地逃跑了。那么这个 panic 这个词啊，在这儿我们看的是当做一个名词来用，当动词也可以。当动词呢，就是惊慌恐慌这个动作就好了。比方说看这句话 Don't panic in case of fire. In case of 就万一的意思呢，万一着火别惊慌，这个 panic 在这儿当动词来用，发音拼写跟名词是一样的，不要读成 panic 还是 panic。 另外记住这个动词呢，它是个不规则动词，它的一般过去式、过去分词还有现在分词形式要注意下个 k 啊。你比如一般过去式是 panicked， 过去分词一样还是 panicked， 现在分词是 panicking，都要加 k 之后再加 ed， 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 c 结尾它发 k， 如果你要是把 k 去掉，你看用 ced 的话，就容易把它读成 panist， 因为 ce 在一块呢，容易发成 s 这个声音。那加上 k 之后呢，就不会把它读错了。那再读一下 panicked， 再读现在分词 panicking， 一定要加一个 k。跟它类似的可以做个总结，比如说这个野餐，这个 picnic， 跟它又类似是末尾 c 发 k 这个声音。这个后面加 ed 或者加 ing 的时候，也是为了怕误读，加一个字母 k。我们先读一下野餐这个动词 picnic， 跟本文的 panic 类似，对吧？同样一般过去式 picnicked， 过去分词依然是 picnicked， 现在分是 picnicking 就好了。这是 panic 这个词汇相关的名词搭配，咱们动词用法以及动词变化上的细节，可以放在一块记住，这个细节把它记明白，把它看清楚就好了。好，这个词汇跟老师就看到这儿。下面我们再看一看后面一个比较重要的词汇，就是这个迷路的、走失的、偏离方向的。做动词呢，就是迷路或者偏离，就偏离正确路线的意思啊。我们大声再读一下这词 ，stray。做形容词叫迷路的或偏离正确方向的，做动词就是迷路或者偏离正确方向这个意思啊。做动词和形容词发音拼写完全一样，再读一遍 stray， 注意不要等于 stray， 在 s 后面要浊化，所以 ch 发成 r 这个声音，再来一遍 stray。 好，咱们看看这个词怎么用啊。首先呢，这个词做形容词非常常见，你像 a stray dog， 咱们翻译成一条迷路的狗，就是一条野狗了，无家可归，找不着家了。 A stray boy， 一个迷路的孩子，走失了，这个找不到爸爸妈妈了。同样 A stray bullet， 就偏离方向的一颗子弹，就我们常说的一颗榴弹，这个打歪了，偏离正确方向，就偏离方向的。再读一遍 stray， 可以用它。还有一个我们在圣经中呢经常用的词叫 stray sheep， 迷路的绵羊，就是我们说的迷途的羔羊。因为我们知道这个上帝管人类就叫做 stray sheep， 迷途的羔羊啊。因为呢这什么叫迷路了呢？死了以后应该往天堂走，这是正确的道路，但很多人呢不知道因果报应，不知道死了以后有报应会进地狱，结果迷失方向都走到地狱里面去了，所以迷途的羔羊。那些这个传教的人往往叫牧师，为什么？像放牧一样把我们赶进天堂去，不要进地狱，是这么一个意思啊。这是迷路的，可以用它。这是当做一个形容词来用，那当动词也可以。当动词就是走失或者偏离方向。我们同样看看做动词的例子 ：Some of the cattle have strayed。有一些牛啊，迷路了，就丢了，找不着了。这个 cattle 又得注意，
这个 cattle 这个词啊，非常像什么呢？非常像这个 people 这个词，它本身就是复数，所以不能用单数修饰，不能说 a cattle， 正如一个人不能说 a people 是一样的。还有那跟警察类似 police， police 本身也是复数，我们可以说 two police， 但不能说 one police， 应该说 one policeman 可以，对吧？所以这个词本身是复数，所以当然不能再加 s 了。有一些牛怎么样呢？丢了，迷失方向，丢了，找不着家了。还有呢，我们看这句话，生活中也用的特别多，叫 "Don't stray from the point." "Don't stray from the point" 是什么意思呢？请不要偏离正题，不要跑题，不要偏离正题。Point 就是今天我们要说的要点，不要偏离它。我们大家在讨论这个核武器问题，这个人说："哎呀，我昨天吃的炸酱面挺好吃的。"我说 "Don't stray from the point." 不要跑题哦，不要偏离正题。Stray 偏离方向可以用它。大家看到形容词、动词。都是可以的，而且确实在生活中是比较重要的一个词，用的场合比较多。好，这个词重点我们把它看清楚就好了。下面我们来看一看后面这个混乱或者是迷惑这个重要的名词，多义字。首先注意发音，不要读 confusion， 这个后面 s 发日这个声音，在大声里面 confusion，而这 C-U-N 呢还是发 can， 不要读 confusion 不是 con 哦。再来一遍 confusion， 好，叫做混乱或者是迷惑。混乱就是这个客观的状态，迷惑是主观大脑里乱套了，这个都行啊。我们看看一些它的同根的一些字，它的同根的动词叫做使混乱或者使迷惑不解，我们大声读下 confuse，这个大家最熟悉，使混乱或者使迷惑不解都可以。它的形容词形容有两个，第一个是由过去分词来的，翻译成混乱不堪的或者是迷惑不解的都行。我们大声来一遍 confused， 形容事物可叫混乱不堪的，一团乱麻的，指人的话叫迷惑不解的。它的现在分词形式也可以当形容词来用，现在分词形式一般翻译成令人迷惑的，但一般不会翻译成令混乱，就是令人迷惑不解的就好了。我们大声那边 confusing， 令人迷惑不解的可以用它。然后它们的名词形式叫 confusion， 叫混乱或者是迷惑都可以。但是这个词呢，我们在第十一课讲过，它的搭配呢，这个一般都跟 in 搭配，处在什么混乱状态，跟 in 搭配比较多。咱们先回顾第十六课讲过的 disorder， 也可以表示混乱。它的介词搭配一般就是加 in disorder， 处于混乱状态，对吧？我们再读一下 disorder， 那么处于混乱状态就 in disorder 就好了。还有我们讲过的 mess， 第十一课讲过 in a dreadful mess， 但处在混乱状态它习惯加一个不定冠词啊，这没有办法，把它背下来就好了。大声来没 in a mess 也是处在混乱状态。 your room is in a mess， 这个房间里乱七八糟的。还有一个呢叫 chaos， 也是表示混乱，它处在混乱状态呢，中间可以加个 a state of 什么什么的状态，这个词也行，没有它呢也可以，所以括号中的有也行，没有也行。我们大声读下 in chaos， 或者加上什么什么的状态也行。再来一遍 in a state of chaos， 处在混乱状态。咱们看一些例子，比如说第十一课54页的第13行到第14行，他说 All the things I had packed so carefully were soon in a dreadful mess. 所有那些我打包这么仔细的东西很快乱七大八糟的。 Dreadful 本来就可怕的，用它来修饰更乱了。再比如说我们复习这个以前讲过的，在后面文章中有，就是第60课268页第二行到第三行。好，咱们下面再回顾在另外一课书中的句子，咱们以前见过，就是在第60课268页的第二行到第三行。看这句话，他说 Without it, nothing could ever be brought to a conclusion. Everything would be in a state of chaos. 如果没有这个它，就没有守时的话了，那么每一件事呢都不可能完成，并且呢没有任何事情能够完成，每一件事都将处于一个混乱的状态。这第60课里面 in a state of chaos， 处于混乱状态是固定搭配。好，这个词我们就看到这儿。最后一个比较重点词汇，咱们来看一看这个贪婪地或者贪吃地都行。
贪婪地或者贪吃地。我们大声来读一下 greedily, greedily, 这是一个副词，叫贪婪地或者贪吃地。咱们先看一看它的形容词形式，就是换成greedy, 把 ioy 去掉再加字母 y 就好了，贪婪的或者贪吃的都行。我们大声来念 greedy, greedy, 这个也好记，为什么呢？这个特别像绿颜色 green 那个词，我们常常这个说这个人怎么样，贪婪的俩眼都绿了，对，叫 greedy 可以用它。后面还有一个词也是跟它类似，但这个词只能表示贪吃的了。Greedy, 那贪财呀、什么贪吃啊，什么都可以用它，但这个词专门表示这个贪吃的啊。大声来念 ，gluttonous, gluttonous, 叫做贪吃的，可以用它。那么我们这个看到这两个词，使我们回忆起来了。这个基督教里有七宗罪，叫做 the seven deadly sins, 七宗致命的原罪。人有这个七宗罪啊。其中就有贪婪和贪吃，只不过呢，我们一会儿要用它的名词形式。那这个 sin 一般我们说的是宗教或道德上的罪，咱们以前讲过，不要读 sin， 读成 sin 这个声音。哪七宗罪呢？就 greed 和 gluttony， 就是贪婪还有贪吃这两宗罪。先读第一个名词 greed， 再读贪吃这个名词 gluttony。好，还有什么罪呢？还有这个好色。L-U-S-T 可以表示什么色欲啊、好色这个。再来一遍 ，lust， 还有后面这个词呢叫嫉妒、妒忌啊。我们再来一遍 ，envy。好，下面这个词呢叫愤怒、怒火，大声来一遍 ，wrath。中间这个词呢叫懒惰啊，懒惰也要进地狱的，为了啊。再来一遍 ，sloth。好，最后这个词叫骄傲或者傲慢，大声来一遍 ，pride。好，这是七宗致命的原罪，其中就有这个贪婪 greed， 形容词是 greedy， 副词 greedily 就好了。好，这个33课生词和短语，我们跟老师就看到这儿，希望大家仔细复习。